今天我们来做酸辣粉，好起来要上天那种。有人说好起来人要北上，好起破凉要上当啊！我个人做，直接动手，枫叶直射，先给它泡10分钟。屋头买菜啦，都晓得莴笋，那个莴笋头好长劲啦，都是人都出得死。那个佐料简直太安逸了，成本价只要3块钱的酸辣粉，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。很多朋友问我你起不胖吗？胖那是肯定的，因为我从小都很胖，读高中的时候也胖。我每次看到照片都想笑，不晓得我还有啥子脸要起臭杆子。读大学后都爱美了噻，然后我终于下定决心减肥，但是也走了很多弯路，比如说节食啊，然后反弹得很快，然后也吃过那些东西。快是快，但是反弹得太快了，咻一下就胖回去了。怀孕后我的体重从95斤长成了160斤，然后整个人像遭水发胀了一样。其实减肥很简单，只要管住你的嘴，再迈开你的腿，小 kiss。当然，要是你管不住嘴，啷个办呢？喝那个低热量零蔗糖的代餐奶昔，1瓶抗我5小时。那个还是奶茶味的，高蛋白、高膳食纤维，营养更均衡。我用生命保证，我一定要减肥，但是用马哥的生命我都不晓得了，我简直是的妈个天！